看到奖项，对，好，看到奖项哈。谢谢高大侠，我们有开过了11次，客人都会整组买，从头买到尾这样子。每次过年的时候，这个买气特别旺。对啊，对啊，对，大家都想要抱大奖回家。大概除夕跟初一，买气最旺，大乐透、刮刮乐都卖得很好。台中啊、高雄那边游客都会绕过来买。真的哦。台北的也很多。